一星期一本书，再忙也不忘记充电。晚上好，亲爱的你，欢迎你如约而至。这里是一星期一本书，我是文倩。今天和大家分享的文章来自作者沃书姑娘。余生，做个不好相处的女人。太心软，最致命。著作《此生未完成》里有这样一段话，不要说什么男人喜欢温良大度善解人意，其实三角恋里每一次都是那个主动泼汗苦苦纠缠步步相逼的获胜。哪怕你有那么一点点心软，不忍看着男人左右为难腹背受敌，那么败兵的终归是你。短短一段话，道出了一些女人的致命伤，太心软。心软的女人总是不想让别人难堪或者为难，即使被伤害也习惯了嘴上说没事儿，可心里其实比谁都痛。心软的女人不太会拒绝，总是照顾别人的感受，却往往忽略了自己的内心，选择委曲求全。她们很少记仇，不怎么责备别人，对伤害过自己的人总是轻而易举就选择原谅。心软的女人大多重感情，善良温和，习惯了对人对事都报以微笑。在他们的世界里，总是傻傻地以为一次次的妥协和退让就会让对方感受到自己的真心，然而现实中很多人并不珍惜他们的心软和善良，反而仗着他们的心软得寸进尺，肆无忌惮地伤害他们。太心软的女人最致命，也最让人心疼。其实心软的女人并不是不计较不生气，她们也有自己的原则和底线，有自己的情绪和脾气，只是她们习惯了心软，习惯了善解人意。心软是一种难得的好品质，可有些时候过分心软则是对自己的不负责任和对别人的纵容。网上有句很扎心的话说，心软就是把刀递给别人捅自己，还要对他说声谢谢。心软是一种病，女人太过心软，伤害的最终往往是自己。太善良，最受罪。罗素说，在一切道德品质中，善良的本性在世界上是最需要的。善良的女人是这世间最美好的存在。善良的女人往往因为害怕矛盾和冲突，害怕伤害感情或让彼此难堪而选择牺牲自己的利益。有时候，当她们实在没办法拒绝了别人，就感觉像是犯了大错，内心愧疚不安，情面上更是过意不去。法国作家米列说，越是善良的人越察觉不出别人的居心不良。在太善良的女人心里，容易把一切都想得过于美好，忽略人心的险恶，忘记世事难料。当被别人伤害，他们也会想尽办法说服自己别人不是故意的。有句话说，阳光虽然暖和，可照射的时间长了也会遭到谩骂。太善良也是，女人太过善良，时间久了难免受到伤害。太善良的女人最受罪，也最委屈。善良是一种个性，一种素养，更是一种力量。它让身边的人感到轻松与和谐，有时候却让自己的内心感到委屈与拧巴。马善被人骑，人善被人欺，你的善良一定要有锋芒，不要随便对谁都好，因为这世上有些人不配享受你的全部善良。太懂事最苦。
生活里总有一些女人非常懂事，懂事到让人心疼，她们处处替别人着想，为别人迁就，不任性，也不轻易耍小脾气，内心的酸楚很少轻易显露，凡事一个人默默承受。当别人有事相求时，他们会积极给予帮助，可当自己遇到困难时，却从不轻易麻烦别人。在他们的生活里，悲伤自己消化，难题自己解决，能忍的事情一定忍，不能忍的事情也要强忍。太懂事的女人，常常理解别人的苦难，体谅别人的不易，在乎别人多过在乎自己。她们看起来无坚不摧，百毒不侵，可事实上，她们也是有血有肉的普通人，也需要被宠爱和呵护。太懂事的女人最苦，也被亏欠最多，因为太懂事，更容易让人以为她们就像超人，哪怕被随意伤害也没关系。太懂事的女人因为懂事惯了，偶尔有一次不懂事就要被指责变了，被各种诟病和嫌弃。女人太过懂事，在感情和婚姻里也更容易遭受伴侣的漠视，不被重视和心疼。有句话说，会哭的孩子有糖吃，不会哭的孩子只能冷暖自知。懂事的女人往往只能冷暖自知。懂事是一种智慧，一种乐观，也是一种光芒，可不太懂事的女人全心全意待人，却容易被人当成傻，好欺负，让人感觉做什么都是应该的。女人越是懂事，就越是不被珍惜，越是活得辛苦。余生，做个不好相处的女人。这个世界上，总有人和你不一样，不是每个人都懂得珍惜你的心软，不是每个人都能崇尚你的善良，也不是每个人都配得上你的懂事。女人越是心软，就越是受委屈，女人越是善良，就越是被伤害，女人越是懂事，就越是没人疼，女人越是好相处，就越容易被当成软柿子捏。往后的日子，做个不好相处的女人，看不惯的人不刻意迎合，不想做的事果断拒绝，摆出自己的脾气和霸气，亮出自己的原则和底线。该硬的时候绝不轻易示弱，该强的时候绝不轻易服软。别总顾虑了别人，而委屈了自己。好了，这篇文章就和大家分享到这里，感谢收听，希望你可以有所收获。如果喜欢这篇文章，欢迎大家在文末为我们点击好看。晚安。如果有一天我要去流浪，不是因为我厌倦了家乡，不是男人这里的冬天太长，而是我终于都知道你的方向。如果有一天我不再感伤，不是因为我突然的成长，不是有天有人像我第一颗糖，而是我终于走到了你的身旁。我从前相信这世上有一个温暖的人，只为我悲喜，为我阻挡着人间的风里，为了找到你，从未放过任何蛛丝马迹，而是如今终于明白我命里没你。我曾遇到许多美丽故事，也曾以为那些是你的名字，我的执迷不悟感动了我自己，你却还是一样遥不可及。所以我开始向往着远方，想去那些曾经有你的地方，未曾想过的人海茫茫，让我没日没夜迷失方向。
阻挡着人间的风里，为了找到你，从未放过任何蛛丝马迹，而是到如今终于明白我命里没你。我从前相信这世上有一个温暖的人，只为我悲喜，为我阻挡着人间的风。